现在我们开始拆卸我们切割头上面的水路、气路以及我们的线缆。首先我们从这边开始，从上到下，我们先开始拆卸我们的进水管，这是我们的进水口，我们用颜色区分的，它是一个橘色的。然后拆下来之后，我们用纸胶带、美纹纸给它做一个密封，防止进灰。好，同样的，这是我们切割头内部的一个连接管，我们拆下一个。然后最后拆卸我们的回水部分，这是我们切割头的回水，也就是到我们冷水机那头的。好，这样我们的水路部分就已经拆完了。好，现在我拆我们的气路部分，这是我们的气管，也就是我们辅助气体，在这个地方。好，同样的，我们用纸袋给它密封。好，这样我们的气路部分也拆设完毕了。现在拆卸我们切割头的线路部分，橙色部分是我们的动力线，这个绿色的是我们的编码线。好，我们先拆卸我们的动力线，它是螺纹结构，我们直接拧到最上面就可以了，然后拔出来就可以了。同样的，我们要进行美纹纸的密封。好，现在拆卸我们的编码线，同样的步骤，拧到头，我们往上拉就可以了。好，这时候我们编码线就拆卸完了。现在我们开始拆卸我们的调高线，这是我们这个绿色的是我们的切割头的水动调高线。拆卸的时候我们一样的，拧开这个锁紧环，好，拧到位之后我们直接上拉拔出来就可以了。好，然后这个放大器部分跟那个射频线部分我们是可以不用拆的，因为这一套跟这一套它跟切割头是相对是一对应的。然后呢，为了方便我们保存，所以这一套可以不用拆，直接挂切割头上就可以了。然后我们用美纹纸将拆卸口处进行密封。Z 轴电机的一个编码线，它的方式是一个快插结构，所以我们直接拔出就可以了。然后这是我们的 Z 轴电机的动力线，同样的我们直接拔开就可以了。然后这是我们 Z 轴电机的爆闸线，同样的我们拔开就可以了。好，这是我们的 Z 轴电机部分就已经拆卸完毕了。这根线是我们的 Z 轴线位的一个连接线。Z 轴线位开关的连接线就已经拆卸完毕了。至此，我们切割部分所有的线缆以及水电器全部拆完了。现在我们讲解我们切割头的一个整体拆除的一个过程。首先，这两个螺丝以及对面的两个螺丝是我们切割头与滑台的一个连接螺丝。然后，当你需要更换切割头的时候，你们就需要把这边的以及对面的两个四颗螺丝一起拆掉就行了。然后现在我们是因为方便我们切割头与滑台的一个整体的一个保存，所以这四个螺丝我们先可以不拆。然后这四个螺丝是我们切割头、滑台跟机器人连接的一个背板螺丝。然后现在我们只需要将我们滑台的背板螺丝与机器人的连接部分拆卸即可，就可以拿掉我们整颗切割头部分了。好，至此我们整个的切割头拆卸就已经完成了，谢谢大家。现在我们开始拆卸我们的一个切割头与焊接头一个公共板的一个连接板。然后首先我们看到这里面的一圈螺丝啊，这是我们的与机器人连接的一个螺丝孔位。好，现在我们要将这个连接板旋转一个90度，它的目的是为了方便我们切割头与焊接头共用一个坐标系。开始拆卸这里面螺丝。好，现在我们所有螺丝已经松懈完了，然后我们拔出我们的连接板，旋转一个90度，
然后我们进行固定。好，最后我们进行加固。好，这样我们焊接的安装板就已经架设完毕了。下一步我们直接架设我们的焊接头。继刚才我们已经将切割头的模组以及切割头从机器人已经拆卸完毕了。现在我们开始进行切割头的光纤拆卸，然后连接到我们的焊接头里面当中。现在由我们的 Peter 开始实操。首先我们要拔出切割头 COBH 部分光纤。好，然后将光纤插入到我们的保护帽当中，避免进灰。然后同样的，我们开始要检查我们的焊接头部分，用强光检查，检查完毕没有问题。然后我们开始插入我们光纤。同样的，我们焊接头部分也是 COBH 接口。先松掉我们焊接头。好，根据那个焊接头上面的字符显示，我们现在是已经松到位了。现在开始插入。好，插入完毕，我们开始锁紧。同样的，我们焊接头锁紧也有对应的指针。好，现在已经到了我们的锁紧位了，然后拧紧就行。好，这样我们焊接头的光纤插入就已经接入完毕了，谢谢大家。好，现在我们进行焊接头的一个组装。首先我们已经将我们的那个通用板进行了一个90度的一个旋转，然后旋转之后对应的我们焊接头的这个安装背板，然后我们拧上螺丝就可以了。好，现在我们焊接头就已经组装完成了。然后中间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步骤，就是我们的安装背板跟切割的时候，我们进行了一个90度的一个旋转。它的作用就是什么说呢？它的作用就相当于我们在焊接头组装的时候，可以直接应用我们切割里面的工具坐标以及我们的用户坐标，这样就可以在我们使用焊接的时候，不需要在24教，就是可以直接引用我们切割的里面的一些工具坐标，包括我们位置计存器等等一些功能这一步很重要。我现在给大家讲一讲我们的焊接头的一个构造。这款焊接头是我们一个3000瓦的一个叫双摆焊接头，它里面有一个 XY 的电机然后它的型号是 BF03S， 焦距是100:250然后它主要有这个部分，有我们的 4CD 视觉部分、相机部分，然后还有我们的送丝组件以及我们的同轴组件，加上焊接头本体。我们的切割头与焊接头它有3个部分是共用的，一个是光纤部分共用，然后就是我们的水路部分是共用的，最后是我们的气体保护气体部分是我们共用的。好，现在我将我们的气路水路连接起来。现在我们开始安装我们的水管，这是我们切割头的一个出水管，同样的我们也是一样的，可以沿用到焊接头上面。好，出水之后，同样是一个循环水，然后到我们的进水口，也是快插的结构，我们直接插入就可以了。然后最后我们切割头的回水部分一样的，我们插在我们焊接头的回水部分。我们的气路同样的，它的气路也是跟我们的切割头气路是通用的，只不过这里有一个小小的变动，我们切割头的切割器是 Phi10 的气管，而我们焊接头的保护器它是 Phi6 的，所以我们需要做一个变通。最后气管已经接入完成，这样我们的水路跟气路以及光纤就全部接入完毕了。